韶涵在歌手的排名简直像过山车，再不拿出点东西怕是危险了。不知不觉歌手已经录制到第七期了，本季备受关注的想必就是结石姐、华晨宇和张韶涵了。目前为止，结石姐和华晨宇的成绩一直稳居前三，但张韶涵似乎不太稳定，好的时候在前三，糟糕一点就会有走的淘汰边缘。网友昨日爆出最近一期的排名情况，华晨宇和结石姐都不意外地进了前三，张韶涵又位居倒数。惊喜的是，不畏歌手腾格尔竟然打败了结石姐，位居第二名。几家欢喜几家愁，根据前几场的排名情况看来，张韶涵的成绩似乎也出现了规律，始终在第三名和第六名之间徘徊。不少粉丝纷纷替张韶涵捏把冷汗，更称他真的过山车，粉丝的心情也像过山车，一定要打破36定律啊。但也不乏轻松看待的，观众听觉的爽点是高音技巧炸场子，他没迎合这些，不过他自己开心和享受就好。张韶涵自翻唱阿刁惊艳了一把之后，最近几场的选歌都偏向冷门歌曲。在第五期张韶涵献唱的《来过我生命的你》一曲，改编于电律丝，该曲是电视剧《老九门》片尾曲，也是许多人心中的神曲。向来演唱抒情励志歌曲的他也力求突破，尝试了京剧，但似乎网友并不买单。被大部分网友诟病的则是改编的词，此事不仅引发网友热议，就连亚洲星光的董事长也跳出来声明，并表示名次不重要，用心就好。尽管被网友吐槽，但这也表示作品被越来越多的人看到了。这几期歌手看下来，张韶涵还是非常用心的，高音技巧和情感都没话说，况且每个人都有不同的感受，何必那么纠结于此呢？用心就好，你觉得呢？运营审核苏苏小妖女，内容编辑文森特，发现新世界，关注豆姐，粉丝福利抢先享，爱豆资讯一手抓。